湖南岳阳遭遇极端天气，13级大风加暴雨导致多处房屋倒塌，100余栋房子受损。5月8日上午，受雷雨云团东移影响，湖南岳阳及周边县市遭遇罕见极端天气。有岳阳县的网友发视频称，当地经历了一场强风暴雨天气，8时许，当地开始下暴雨，大风大雨一起来，雨一直没有停。根据气象监测，岳阳县岳田镇阵风风力最高达13级，同时并伴有暴雨出现。今日岳阳极端天气主要由江淮气旋过境与全球气候变暖共同作用引发造成。接下来我们看一看当地网友拍摄的视频画面。啊，损失好大哦！好大的风好雨，我的天呐，我也不怕这个房子倒掉塌掉，烂的到处都是，床上都是水了。我拖了2000多啊，现在上的差不多了。我家里没地方坐了。武侠电视的那个乾坤大挪移，你全部把你的那个房顶的那个瓦往上面掀起来，往旁边吹，就把那个墙给你吹倒，预制板也打断倒下来了。这个电机都出到了那里面去了。这个是在那个山坡上面嘛，树苗还只有80公分高，没有一点遮挡物嘛。它那个风力估计达到12级以上了，因为早上8点多一点，就跟晚上一样了。风不是像平常，它是南边的往北边吹，北边的往南边吹，东边的往西边吹，西边的往东边吹，它这个云的转动，砖粉结构那个1层半，房屋全部倒了，然后那个车子全部压坏了。我们农用的那些车子全部压坏填埋了。我站在那个墙角，我就叫我老爸呀、阿姨他们全部站在墙角。哎呀，幸亏老天算保佑我们了，经过了几十秒，应该是20-30秒。如果是说有20-30秒以上，我估计我们钱没了。可我把它挖出来了，救活了2只啊。我们这个要3年到4年才能结果，然后小树断了一部分，小树还好一点，大树全部干倒了。有收益我都无所谓，
没收益，然后又把树吹倒了，我又重新搞，不知道还能活多少，这是个问题。房屋要重新建，建不建我都还没钱。我那个车子刚好是脱了保，只买了强保。我们这个房子没买保险，初步估计应该50万以上了。在哦，好了，地动植物大。整个路全部都被树挡住了。等到那个了，用电一条那个了，电过去之后就到路了，中不这个月下来得个了，一个月就下一得了。现在处理之后就已经。我觉得我都这样的，怎么还用那个？原反正嘛，别定死个。清晨，岳阳阳光正好，城市在一片宁静中开启新的一天。然而，风云突变，天空突然乌云密布，强对流天气强势来袭。岳阳市气象台于今日5月8日连发多条预警。8时12分，云西区暴雨预警火速升级为红色，预计8时至11时降雨量将达100毫米以上，最大小时雨强34毫米，还伴有极具破坏力的雷雨大风天气，致灾风险极高。仅10分钟后，8时22分，岳阳县发布雷雨大风红色预警，未来2小时将出现12级以上阵风。这样的风力足以掀翻不牢固的建筑，吹倒电线杆，破坏力惊人，还伴有强雷电与短时强降水。与此同时，临湘市暴雨预警也提升至红色，预计8时至11时降雨量将达100毫米以上，最大小时雨强39毫米。从网友提供的图片和视频可见强对流天气的威力。在百祥镇，狂风肆虐，房屋的屋顶部分被强风掀翻，板材散落一地，现场一片狼藉。另一处房屋内部，屋顶结构也遭到严重破坏，木梁裸露，部分瓦片缺失，雨水直灌而入。此次强对流天气来势汹汹，破坏力大，大家务必尽量减少外出，避开危险区域。